民众拍摄画面中，只见狂风呼啸，卷起漫天黄沙，令人几乎看不清前方景色。中国华北一带自21号起，同时碰上寒流、暴雪、大风及沙尘暴，其中内蒙、山西等地更吹起10至11级，也就是瞬间最大风速达每秒24至32公尺不等的惊人强风，甚至把出游旅客直接吹倒在地。当地新年期间的古城花灯巡演也紧急宣布暂停，这景象令民众惊呼，简直如同电影末日场景。为什么又吹跑了？安全第一。沙尘暴啊！风挺大的，一阵一阵的吹一些石子了、沙子啥的，就黄沙嘛。镜头转至北京市区，强烈沙尘暴也将天空染成一片灰蒙蒙，加上强风不断，同样导致卢沟桥、世界公园以及正在举办新春灯会的圆明园等景点也被迫关闭。另外，如北京、大同、石家庄等地机场有多架航班因天候问题延误。气象单位预测，到23号上午为止，从新疆、内蒙、山西、河北到江苏、上海等地，都还会出现寒流、大风雪、沙尘暴等情形，各地也要持续留意天候变化。以是新闻吴路景综合报道。表示，当时狂风大作，